Hello， 美女，我能加你个微信吗？看你长得挺好看的。美女，你先别着急走，你先坐下。你看这样吧，我给你变一个小小的魔术，我要是成功了，你把你微信给我，你看行吗？行吧。美女，你就随便抽一张，然后记住那张牌是什么，记住了吗？然后这个交给你来写。洗好了给我，随便洗。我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这张吧。这回我能加那个微信了吗？好吧。我们的爱就像草也等不到花开。